大饭，吵死了，排队。吃个饭也不安分。嘿，蛮，大厨，你今天有点帅哦。嗯，我知道。哎，大厨啊，你看我好几天都没吃饱了。女孩子吃那么多不好，知道吗？这个大厨每天打饭手都抖，你看我怎么治你这毛病？哦，你治，哼！还有人没人了？没人我就收摊了啊！收摊喽！别忘记手丢、啊！我去，这发生啥了？还累着干嘛？过来打饭呀、啊！哦，对对对！哎呀！哎呦，哎呀，这都是我的了。哎呀，我已经很久都没吃这么饱了。哎，我也是，吃饱的感觉太幸福了。都吃饱了吧？哎呀，吃饱了，吃饱了，饱了。葵花姐，手机，跑快跑！哎呀，我去！臭小子，你往哪跑？我不认识，别伸手！你别笑，我不管，抓住的就是你，跟我去校长办公室，走！不去，走！我冤枉，我不去！欢迎关注抖音，每天给你不一样的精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